我不是菜鸟。李雪转正了，成为公司文案组的正式成员。组长安排他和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负责一个重要的项目。一开始，李雪很开心。王姐工作10几年了，跟她合作一定能学到很多东西。但是事情并不像她想的那么简单。李雪主动找到王姐：“王老师，您看我做些什么？”王姐笑了笑：“你刚转正，没什么经验，要多学多做。”她把几份厚厚的文件交给李雪：“这是一些历史资料，你把它们整理成电子版，周5前给我。”李雪翻开资料，发现全是手写的，很多字看不清楚。她小声说：“好的，王老师，我一定尽力。”接下来的日子，王姐每天都安排李雪做很多事：研究资料、整理数据、写初稿、改文案，连买咖啡、打印文件这些小事儿也让李雪做。但是在开会的时候，王姐告诉组长，所有的工作都是她自己完成的。李雪还年轻，经验少，难免会犯错误，我得慢慢教她。组长听了没说什么，但是看了李雪一眼，好像有点担心。李雪很伤心。那天晚上，她走出办公室，给张远打了电话。电话那头传来张远的声音：“喂，小雪，下班了吗？”李雪低声说：“我感觉好累，不管我怎么努力，都得不到认可。”张远关心地问：“怎么了？”李雪把这几天的事情告诉了张远。张远安静地听着，然后轻声说：“我知道你很辛苦，刚进入职场的新人总会遇到各种困难，但是这是你喜欢的工作，不能让这些不公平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”李雪难过地说：“可是他不但为难我，还告诉领导我做得不好。”张远鼓励他说：“那你就用实力证明自己，你做得越好，别人就越不能否定你。我相信你，你能行的。”李雪想了想说：“谢谢你，我会坚持下去，我不是一个菜鸟。”从那以后，她更加努力工作了。不懂就问，不明白就查资料。每天下班后，别人都走了，她还留在办公室里看文件、修改文案，检查每一个细节。最后的会议上，客户对李雪的文案非常满意，组长也表扬了她。王姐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点点头说：“这个文案是李雪做的，她确实做得很好。”王姐的脸上第一次有了真诚的笑容。下了班，李雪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张远。她笑着说：“我觉得我正在变得更强。”下面
我们来学习一些故事中出现的生词和表达方法。连买咖啡、打印文件这些小事儿也让李雪做。连也，口语中常用的强调句，强调整体情况的严重性或普遍性。比如，他太忙了，连吃饭的时间也没有。难免会犯错误。难免是指不容易避免。比如，人生的道路上难免会遇到困难。不管我怎么努力，都得不到认可。不管都是指无论条件如何变化，结果都保持不变。比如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不能放弃。可是，他不但为难我，为难是指使某人感到困难、不方便或难以处理。比如，别为难他了，他已经尽力了。你做得越好，别人就越不能否定你。主语一加越 A， 主语二加越 B， 是指随着一个方面的变化，另一个方面也变化。比如，孩子越健康，妈妈越开心。我不是一个菜鸟。菜鸟是指在新环境中缺乏经验、能力不足的人。比如，我刚开始学做菜，还只是个菜鸟。他确实做得很好。确实是指的确，表示肯定客观情况的真实性。比如，中文确实有点难。好，接下来是绘画练习时间，请大家跟我一起读。王姐一起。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。安排她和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。组长安排她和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。那么简单。他想的那么简单，并不像他想的那么简单。但是事情并不像他想的那么简单。告诉了张远。事情告诉了张远。这几天的事情告诉了张远。李雪把这几天的事情告诉了张远。工作的热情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
这些不公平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不能让这些不公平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真诚的笑容。有了真诚的笑容，脸上第一次有了真诚的笑容。王姐的脸上第一次有了真诚的笑容。李雪转正了，成为公司文案组的正式成员。组长安排她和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负责一个重要的项目。一开始，李雪很开心。王姐工作10几年了，跟她合作一定能学到很多东西。但是事情并不像她想的那么简单。李雪主动找到王姐。王老师，您看我做些什么？王姐笑了笑。你刚转正，没什么经验，要多学多做。他把几份厚厚的文件交给李雪。这是一些历史资料，你把它们整理成电子版，周5前给我。李雪翻开资料，发现全是手写的，很多字看不清楚。他小声说：“好的，王老师。”我一定尽力。接下来的日子，王姐每天都安排李雪做很多事。研究资料，整理数据，写初稿，改文案，连买咖啡、打印文件这些小事儿，也让李雪做。但是在开会的时候，王姐告诉组长，所有的工作都是她自己完成的。李雪还年轻，
经验少，难免会犯错误，我得慢慢教他。组长听了没说什么，但是看了李雪一眼，好像有点担心。李雪很伤心。那天晚上，她走出办公室，给张远打了电话。电话那头传来张远的声音：“喂，小雪，下班了吗？”李雪低声说：“我感觉好累。不管我怎么努力，都得不到认可。”张远关心地问：“怎么了？”李雪把这几天的事情告诉了张远。张远安静地听着，然后轻声说：“我知道你很辛苦。刚进入职场的新人，总会遇到各种困难，但是这是你喜欢的工作，不能让这些不公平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”李雪难过地说：“可是他不但为难我，还告诉领导我做得不好。”张远鼓励他说：“那你就用实力证明自己。你做得越好，别人就越不能否定你。我相信你，你能行的。”李雪想了想说：“谢谢你，我会坚持下去。我不是一个菜鸟。”从那以后，他更加努力工作了。不懂就问，不明白就查资料。每天下班后，别人都走了，他还留在办公室里，看文件，修改文案，检查每一个细节。最后的会议上，客户对李雪的文案非常满意。组长也表扬了他。王姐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点点头说：“这个文案是李雪做的，她确实做得很好。
王姐的脸上第一次有了真诚的笑容。下了班，李雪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张远。他笑着说：“我觉得我正在变得更强。”非常好，接下来我们快速地听一遍这个故事。李雪转正了，成为公司文案组的正式成员。组长安排她和经验丰富的王姐一起负责一个重要的项目。一开始，李雪很开心，王姐工作10几年了，跟她合作一定能学到很多东西。但是事情并不像她想的那么简单。李雪主动找到王姐：“王老师，您看我做些什么？”王姐笑了笑：“你刚转正，没什么经验，要多学多做。”她把几份厚厚的文件交给李雪：“这是一些历史资料，你把它们整理成电子版，周5前给我。”李雪翻开资料，发现全是手写的，很多字看不清楚。她小声地说：“好的，王老师，我一定尽力。”接下来的日子，王姐每天都安排李雪做很多事：研究资料、整理数据、写初稿、改文案，连买咖啡、打印文件这些小事儿也让李雪做。但是在开会的时候，王姐告诉组长，所有的工作都是她自己完成的。李雪还年轻，经验少，难免会犯错误，我得慢慢教她。组长听了没说什么，但是看了李雪一眼，好像有点担心。李雪很伤心。那天晚上，她走出办公室，给张远打了电话。电话那头传来张远的声音：“喂，小雪，下班了吗？”李雪低声说：“我感觉好累，不管我怎么努力，都得不到认可。”张远关心地问：“怎么了？”李雪把这几天的事情告诉了张远。张远安静地听着，然后轻声说：“我知道你很辛苦。刚进入职场的新人总会遇到各种困难，但是这是你喜欢的工作，不能让这些不公平改变了你对工作的热情。”李雪难过地说：“可是他不但为难我，还告诉领导我做得不好。”张远鼓励他说：“那你就用实力证明自己，你做得越好，别人就越不能否定你。我相信你，你能行的。”李雪想了想说：“谢谢你，我会坚持下去，我不是一个菜鸟。”从那以后，她更加努力工作了，不懂就问，不明白就查资料。每天下班后，别人都走了，她还留在办公室里看文件、修改文案，检查每一个细节。最后的会议上，客户对李雪的文案非常满意，组长也表扬了她。王姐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点点头说：“这个文案是李雪做的，她确实做得很好。”王姐的脸上第一次有了真诚的笑容。下了班，李雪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张远。她笑着说：“我觉得我正在变得更强。”你喜欢这个故事吗？欢迎点赞留言，我们下次见，加油！